注意您的嗅觉和味觉，欢迎收看四月三号新闻最重点。今天是行动管制令第17天，我是马来西亚男孩郑冰燕。新闻最重点持续为您报道正能量新闻。国内新闻，827人出院。卫生总监诺西山今天宣布，大马新增217人确诊，累计确诊达3333人，新增3人死亡，累计死亡人数达53人。不过也有60人治愈，累计出院达827人。教育部长推动电视教学。考虑到一些学生的家里没有互联网，但是却有电视，教育部长决定下周起推出电视教学。教育部指出，目前我国学生的电脑拥有率非常低，只有大约5%至14%。一视同仁，外劳照获政府物资。接连传出17宗新冠肺炎确诊病例的吉隆坡 City One 大厦，今天迈入大楼封锁的第4天。尽管 City One 大厦的住户97%是外劳，但是我国政府依然分配食物和基本的物资给他们。接下来是商业资讯。天气炎热不怕，妈肉让你头皮清爽。天气炎热让你头皮难受，来试试日本男士第一护理品牌 Maro 来洗发吧。 Maro 3D Volume Up Cool 洗发水拥有抗扁塌、强健发、浓发感3大功效，它含有世界首创的 Defense Scalp 成分，独家配方调理头皮。 Maro 的 3D Fiber X 还能让头皮蓬松度增加多达 1.5 倍，更立体。炎热的天气使用 Maro 洗发水绝对让你清凉爽快。预知更多 Maro 3D Volume Up Cool 洗发水的产品详情，请扫描二维码。感谢日本品牌 Maro 赞助本集的新闻最正点，让我们有能力为您报道正能量新闻。接下来我们把时间交给学生。你好，我是陈学生，马上为你报道国际新闻。嗅味觉丧失，冠病先兆。即使你没有咳嗽或发烧，也可能感染了新冠肺炎。伦敦国王学院医学研究团队的报告指出，59%的确诊病患表示自己丧失嗅觉和味觉。目前世界各国陆续传来这种案例，包括大马、日本和美国。机器人帮助地球人。意大利的一所医院内正在运用一个名为汤米的机器人来照顾新冠肺炎的确诊病患。这所医院的重症监护室主任表示，这些机器人就像是真的护士，但他们却不存在着感染相关方面的问题。新加坡启动行动管制。新加坡将从下周二起至5月4日提升安全距离措施，同时会在星期日开始派发可重用口罩给每一户家庭。新加坡总理李显龙表示，有需要把手术口罩留给前线医护人员使用，社区的公众可以使用可重用口罩来保护自己。那么从那么多的例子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冠病的症状不一定是咳嗽和发烧，有许多的专家都把这个病毒称作非常的狡猾，所以平时我们除了要做好防范措施以外，我们也要多去观察自己身体的状况。那么接下来的时间我们交回给冰燕，谢谢。世界卫生组织预料，大马的新冠肺炎确诊病例将会在4月中达到高峰，所以呢，这段期间大家依然不能松懈，不要随意出门。马来西亚到底能不能顺利在4月中解封，就要靠我们大家的努力了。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新闻最正点，祝你一切平安健康，我们明天见。我就是要你，我就是要你，我就是要。